哇，是一个很漂亮的冰箱玩具呢。小朋友们快瞧，这个冰箱粉粉嫩嫩的，是不是很可爱呢？上面还有好多贴纸呢，好多空瓶子呀，变成了漂亮的小罐头呢。粉衣女孩推着小车来了，打开冰箱的门儿，里面什么都没有呢。是一个很可爱的蛋糕盒子呢。把小盒子放到冰箱里去吧。还有一块披萨呢，一定很好吃。这是一块芝士蛋糕呢。还有一小块的黄油，放在边上吧。还有一块小蛋糕呢，上面放着满满的草莓和蓝莓，还有可爱的糖果罐子呢。好多颗小鸡蛋呀！还有新鲜的牛奶呢。是甜甜的巧克力，还有好吃的冰激凌呢。把上头的冰箱门关上吧。下面还有好多小抽屉呢，拉开抽屉门，把小罐头们都放进去。关上门吧。拉开最大的这个抽屉，把胡萝卜放了下去，还有一颗梨呢，绿绿的。冰箱被装得满满的啦。哦，这后头还有一个小抽屉呢。打开抽屉，把好多小冰块从后头哗啦啦的倒了下去。再从前头打开门，瞧，小冰块可不就在这儿了吗？按下按钮，冰块就全都掉到这个小抽屉里了呢。好多冰块呀！拿上一个小杯子，倒上满满的牛奶，给小宝宝尝尝看吧。好喝好喝，可真好喝呀！再拿上小盘子，把蛋糕盛上去吧。给粉衣女孩尝尝看。全都吃完啦！这个粉色的小冰箱里真能装不少东西呢，都很好吃。